过年回老家，猫咋办？这4种安置方法，按回家天数选，别让猫咪遭罪。离家1周首选在家留守，备足2倍的粮和水，多放备用碗，别依赖智能设备，提前给猫做鞭炮声脱敏，留件旧衣服防应激，找专人上门喂罐头、铲猫砂就行，费用也就100多。离家半月以上选自驾拼车，备航空箱、旧衣服、止吐药，航空箱更有安全感。路途超4小时，提前喂止吐药，备上舒缓用品和水罐。拼车千万别把猫放后备箱，到家也要做好防应激。托运和寄养真的不推荐，托运要做疫苗、抗体检测，办齐证件还得做好保暖。寄养优先选犬猫分区、口碑好的门店或者正规的宠物医院，一定要找靠谱的。最后一定要提前准备好高消化率的猫粮和充足的猫砂，避免猫咪肠胃不适。